大家好，我是王源。这周到我写周记了。为什么现在我是这种声音呢？就是因为我刚刚睡醒。就是所有人都在催我说啊，你快点写周记，快点写周记。然后我刚刚睡醒又被催了好多次。那我就说好吧，那我就写周记。我从这周呢总结出来一个道理。就是说啊，睡觉真的很重要，所以说希望大家一定要保证睡眠，千万不要熬夜，有空就睡。因为我实在太困了，所以我继续睡了。这周周期就到。